执行力才是。就是同样，比如说我把这个龙虾摆在你面前和我面前，我们工具都是一样的，对吧？都一起来用，甚至说我们两个的这个技术的这个壁垒也没有，就是咱两个虽然我是程序员出身啊，但是假如说咱两个就是说用同样的工具，然后我们的认知也是一样的，其实这时候就看谁的这个 taste， 他的品味。比如说，我就觉得这个市场上，哎，我能做事情，你会觉得另外一个市场能做事情，可能方向都没错，都没错，看的是执行力。你能把这个你的对工具的一个利用和你的商业的一个结合到底有多深？市面上你会看到各种各样营销的文章，他们把这个有时候把工具啊就吹得天花乱坠，实际上你真正落地的时候，你发现不是这么样子的。就是超哥在春节之后，那段时间很沉浸式的在用龙虾，用 AI，迭代我们一个产品系统。我差不多花了2周时间，做了500多个 comments 啊 ，check in 到 GitHub，中间我就自己掉坑里去了，我就加了一个 agent 啊，在我们产品里加了一个 agent 模式，让它去帮我们处理一些内容，就它不可控。那这时候怎么办呢？我就看着那些代码，我看着 AI 各种各样的幻觉，我就崩溃了。我知道这个东西，这个方向是对的，我们有客户很急需这个东西，但是对于我来说，我就这个执行力在这地方我就出问题了。所以怎么办？我就开始求助我们的研发，我说你们上吧，超哥已经觉得这个方向是对的，来你们迭代接下来的版本。那他们就会很耐心的去分析，结合他们的经验，去把这些工具给利用好，把产品去打磨。所以最终这个产品这2天我也一直在用嘛，我觉得很爽。今天上午的时候我就录了几条作品，基本上从录完到把它发到8个平台就几分钟的事儿。我们现在正在录这个 video，一会儿我们也可以测试一下啊。所以你刚才那个问题就是工具都是一样的呀，超哥也在用这个工具，我们研发也在用这个工具，但是我做出来的东西就没有办法变成一个稳定的产品，是吧？那这还是说我们都是程序员，都是工程师嘛？那如果你跳出来说，你找一个完全外行的人过来，我把这些工具全部给到他，把这些方法论全部给到他，他能做吗？他大概率其实是做不了的。所以还是要看不同的人拿这个工具要做什么，要把这个事情给想清楚，然后想清楚之后，要一步一步的，还是要按照一个传统的物理规律，不是说这个 AI 特别强大之后，它的借助这个 agent 的执行力也很强，你随便给他一个东西啊，直接给你赚钱去了，那目前还做不到，这中间还有很多的 gap， 很多的 milestone， 其实是需要去研究的。但是你只要说，哎，我用它在我某一个垂直的一个点上，原来我可能花1个小时才能做，我现在花个几分钟就做完了，它就已经非常高效了，是吧？你只要在跟他陪着他一起走的过程中，你有一个非常清晰的一个目标，然后你的竞争对手可能在第一步他就退出了，但是你不停的在往前跑，不停的往前跑，所以你就会越来越接近你的目标。这是我从春节啊到现在用龙虾的一个感受，就是工具其实大家都一样的，甚至有的人浅尝辄止吧，就他看了很多营销文章，觉得这个也行，那个也行。我其实我们这个龙虾群里面有几十个人，我感觉陆续的，有人就会掉队。就一开始就会觉得很新鲜啊，因为看到行业里面太多营销文章，觉得好像龙虾是无所不能的啊，都来种，都来用。用了1-2周之后，发现哎，这个系统怎么老是出问题啊？又天天升级呀，又死掉了呀。然后呢，好像还不怎么听自己的话，给他一个需求之后，用的人好像不太满足自己的一个预期，这就进入一个厌恶期，然后就退出了。多数人都是这样子的。所以回到我们这个问题的话，我觉得可能最终考验的还是你的一个执行力吧。就 AI 会帮你像如虎添翼一样跑得会很快，但是很多人宁愿选择躺平，就是不想起飞。